古风庭外，蓝色天空下方黄白色衔接和紫色晕彩，树下几个山，分下明暗，暗处加深有绿色，下方的云雾一样是用线笔白色去找层次，一个天桥黑色的绿色黑色找层台阶黄色，很简单，用绿色呢再画一组小的树丛，地下高光一个亭子黑色，几个飞的小鸟，记得爱心，谢谢。